这个就是我昨天做的那个残鹅，做完我不敢吃，但是食材不能浪费，我们今天就给它来一个二次利用。你们很多人都是说我做了不敢吃，不敢吃做什么？我不做出来，我哪知道我不敢吃啊？我不也得做完之后看着怪吓人的才不敢吃吗？我觉得我平时研究的菜就够炸裂了，今天是你们给我提的建议让我包饺子放到油锅里炸啊！我觉得这个想法，这个 idea 非常好，但是活着给它包里，你看在里面扑通扑通你都给整漏了。我包饺子这个手法还不错吧？今天我们就吃10个，有5个是昨天蒸熟的，有5个是活的。我觉得我这锅油好像不能再用了，一直用它炸残鹅、炸蚕蛹，我好用了好多遍了。我觉得比他们摆地摊这个油用的次数还多了吧？没事儿，我们就秉承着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哎，你能看见它在里面扑通扑通吗？好残忍呢！你们好残忍呢！这可是你们告诉我这么做的哦，跟我本人有关系也没事儿，反正是我从小就这么吃，已经习惯了。我小的时候还有他们9岁了喂小鸟呢，喂小鸡儿。我这长大了人都变善良了，因为受到了高等教育，所以人还是有点进步的，就不像小时候那么狠了。真开心，你们认识的是现在的我，而不是小时候的我。如果你们那个时候认识我，我想你们都想揍我。你看我出锅了，做好了。今天这个菜，这感觉没有分享教程呢，闲唠嗑呢，这不是。